万万没想到，在外面钓鱼1整月，老婆不吵架还不离婚，冰雪创卫还给10个 W。我真的参加创卫非凡大师荒野钓鱼挑战赛，我们5个人只带简单的工具，食物全靠钓鱼来换取。前几天我天天只能吃没有油盐的白开水煮鱼来补充蛋白质，和在山上采摘芭蕉野菜来补充维生素。正当我快要扛不住的时候，凭借我的钓技和运气，通过一条大鲤鱼，让我终于可以大饱一餐，也同时暂时获得了水果笔记本1台。看看今天我是否还有这样的好运。各位大哥早上好，今天是为期30天的非凡大师荒野钓鱼挑战赛的第6天了。好消息是我有这么多物资还能维持2天，坏消息是我的精神食粮只剩1包了，所以说今天还要去大窝子看能不能再上一条大鱼。那趁着有这么多好吃的，吃饱了又有力气，那今天就把我们的基地的厨房好好升级改造一下。我这里什么都好，就是太陡了，上面连个石头都没有，你看要在这个钓位下面才有这个石头，拿上去很累，但是咋也不怕，昨天吃饱了，今天有力气。这个石头拿来搞铁板不错，留着。哇，这么多，能提得动吗？哇，这个感觉有100多斤，哇塞！哇！等一下就把下面这个灶台做到这上面来，刚好这里有桌子，比较方便。这个石头可能不够，还要减一点。等一下就用这个干泥巴做水泥，下面端水上来，然后这个上面刚好你看还有一个空间，可以做个延伸出来，刚好遮雨。现在还要下去提水。尺寸刚刚好，现在把这些边上都封起来，这样更加节能。这是进气孔，这里还有个烟囱，看到吧，非常完美啊！拌完全晾干就可以使用了。今天我是主裁判，投标都还没领，现在去大本营，刚好给他们换物资。各位大哥，我这个主裁判还刚刚贴，又上2条，这怎么搞？看称一下我这个主裁判保不保得住啊？各位大哥，天塌了！我的主裁判1天都没做到，现在变成了桃子，关键我的笔记本也写上了桃子的名字。副裁判现在就到阿棉这里，等一下晚上我们就去检查他们的庇护所。你检查什么？这个主裁判现在是我的哦，明天才生效。这怎么得了？好日子1天还没过完，主裁判又被漏了。现在我又回到了我的钓位，看能不能再搞条大的，明天把主裁判挣回来。既然是手大鱼，那少不了西部风老坛甜薯玉米升级版，1袋就可以了。还是做副窝，前后左右分开打。搞你头，再搞你头。现在直接在这里守到天黑。哎呀，各位大哥，一口都没有，天都马上黑了。今天这个漂就像定海神针一样，一动不动。虽然说这里上过鱼了，但是我觉得那个还是过了鱼，没有完全发窝。晚上还是要去里面钓一下石斑，因为我现在隔第1名的成绩只差1斤多，还有机会追回来。然后等一下我们就补完窝就过去钓，补个5包就够了，刚好1盆，直接打下去。就打到漂前面，因为这个铅是重的，它是斜的。
搞里头。今天晚上还是钓这个湾子里面钓啊，这边挂底，前面很深。今天我们就钓这边，钓这个边上。杆子还是用4.5米的加钓尼的福木宗这款综合杆。今天晚上还是直接大线刮玉米去豆钓，直接换成2.0的子线8号一豆，微豆生的完好系列。哪怕半斤的上几条，明天主裁判还是我呢。我还准备换钩子，饵料都没挂就上来一条，今天有搞头。小也是目标鱼，先下腹。今天直接跟他换口味，挂2个嫩玉米试一下。搞里头！哇，又来了，又来了！又来了！我靠！飞！哎呀，又来一条！今天不得了了！哇，这个大！哇，这个大！我靠，有刺！哇，这么大的石板不得半斤啊！哇塞！我的妈呀，这么大！你看这个牙齿！哇塞！搞里头！哇，又来一个！哇，又来一个！哇，连杆了！这个直接飞！又来一条目标鱼，下腹，走你！哇，接口！我靠，又来！啊，今天的鱼情暴躁的很啊！下腹，早知道早点钓这个边上了，有这个鱼情都可以钓个通宵。搞里头！我靠！漂都拖走了！哇，这个大！哇塞！我估计比上条还大！哇！来吧！这个就大了，这个它有1斤呢。你看这个花纹，这个就跟鲈鱼一样的，难怪有人叫花鲈。这个下腹！发财了！赶快下腹，别让它跑了。明天去换，继续搞里头，口好的很。上了那个大的之后就一口都没有了，可能在那溜鱼溜得太久了，水本来就浅，个40-50公分就在那个边上。我那个新灶今天也做好了，现在我们去开点火，肚子饿得不得了。刚刚正准备开火的时候，才想到锅铲都没有，又临时做了一个。今晚就直接吃土豆炒香肠。油辣椒当油，搞里头；柴刀削火腿，搞里头；土豆搞里头；一道美味可口的土豆炒香肠就完成了。今天话都顾不上说，一口就吃完，实在太饿了。就是昨天吃的越好，
其实感觉今天越饿。哎，这个油留到明天早上可以下面条。哎，太满足了。哎呀，希望今天的鱼货，明天去换物资的话，能把我的主裁判位置争回来啊！各位大哥，期待啊！